们今天棚内其实真的很特别，我们有高雄的代表，我们也有台南的代表。刚刚其实谢明佑老师讲到一件事，我觉得好有趣。老师说，其实现在台湾的音乐圈有越来越多的代表本土家乡的歌手出现。对，我们可以看到谁都是专门唱，或者应该是说，想到哪里你就会知道有谁在那里唱。对对，比如说淡水有王昭华小姐，是北投有陈明章老师，南澳有一粒高露，是台东有一大堆金曲奖的，叫金曲春吧，把奈啊，南王陈建年，对，浩恩他们呢、啊，对，佳佳，浩恩佳佳，歌手没事不要踏去那一块，对啊，美农竞争很强，像美农有声响，对，新竹有陈永涛，对，所以我们都慢慢的发现有些人回到自己原来原生的地方。然后去关注他们家乡发生的事，台湾发生的事，然后记录在作品里面，而且这个趋势有越来越扩张，我们既然今天棚内有高雄代表，也有台南代表，我们先请老师谢明佑老师帮我们唱一首你觉得可以代表台南的歌，好不好？如果是以前呢、啊，我们大概都会唱《安平追乡曲》，南都夜曲，然后我自己写的自己妈妈故乡的一首歌，叫做《恋恋大园》。是，我很喜欢这首歌，是它有一种我最喜欢的作曲家邓宇贤老师那种很柔美的旋律。那我很希望唱这首歌，我认为它可以代表台南一种很慢的，很柔美的，味道。好，挂刀的巷内，风对海中吹来，几分的咖啡，梦雾黄昏的红妆，茫茫的海面，东南也西北。点点的江边，春夏又秋冬，夜来送往的船只，换成起旧的身影，陪伊渺渺的梦，思念是唱不完的一首歌，细滴的不出声的热恋者。一等啊等成痴，海风吹来吹来吹来，谢谢老师，好好听哦。还没有开嗓还没有开嗓就唱成这样，果然是金曲奖等级。建伟，听说你也有写了跟高雄有关的歌。我写了一首歌叫爱河。爱河形容我在异乡打拼，然后遇到一些困境，想到要平静的时候，平静自己的时候，就想到家乡那条河。好，我们请你唱爱河。手若掠过你的头鬃，心内感觉足梦，亲像故乡的河水凉凉，轻轻流过我昔日的梦。已经熟悉遐尼多冬，心愿犹原相共。希望早日带你倒转去，认真打拼，等待成功彼天。城市吵吵闹闹的路，叮叮当当的雨，闪闪细细灯火，扰乱我的脚步。
看不出路，一直想无撇步心爱的，你敢要对我吃苦？River 流起的 Let me know， 我为何心遐尼糟 ？River 流起的 Take me home， 放回我思念的雨。Oh， River 流起的 Let me know， 我应该如何是好？好棒哦！谢谢。你刚刚那首歌是英文跟台语的押韵，对对对，好好强哦！现在歌可以这样写的。嗯，我觉得好像也没有什么界限。那这首歌是吴雄老师帮我完成的，嗯，然后。我一开始请吴雄老师写的时候，我就想说我要唱 The River, The River, 啦啦啦，可是我没有写完。嗯，然后吴雄老师他觉得你既然有个英文头，那应该把台语也掺杂在里面，对，这样的深度比较好。是，嗯，听说是你自己自掏腰包是出的，对啊，对，大概花了我100多万，我已经很尽量节省了，因为有一些事情我可以自己做的，录音啊就自己录自己，嗯，然后自己剪接混音自己做。然后比如说拍 MV 要去租借，像刚刚在台北市政府的那个顶楼那个场地，就自己去跑文跑公文去借场地这样。哦，真的。嗯。